你20年的 Model 3最爱坏的就是电池了，这种搭载 LG311的电池啊，10代升、9代升到20万公里左右都会出问题啊。一看到这个银色的边框的 Model 3啊，我就不用说，肯定是电池坏了。这时候我看一下啊，是多少公里啊？还不知道，但肯定是电池有问题啊。来，谢。这台20年的 Model 3已经接到了啊，搭载 LG 的电池，不用看我都知道这个电池有问题了，电池这个纯电量下降，电池电量过低了。看车主手册怎么说的啊？上面说的很明白啊，说这个是电池有问题啊，会影响你的性能啊，你会影响性能啊，纯电都充不了。这个电量低于50%是来是可以充电的，超过50%就纯电充不了了啊。说白了，这个纯电会限制你的一个电量。241000公里的特斯拉 Model 3。充满电，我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啊？啥也别说了吧，反正现在是已经出故障了，开到我们的这个曼春庄去把电给充满。奇怪了，刚刚充电多说要10个小时才能把这个电池电充满，哎呀，我又真的充10个小时，充了半个小时吧，差不多，也不知道这个里面的电池电量是多少，不知道，反正它显示是100%的，但这个肯定是不准的。啥也别说了，开到我们的这个电池仓库去，把这个旧电池拆下来，换上我们的这个长续电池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，24万公里的 Model 3。酵素粉丝的 Model 3来到了我们的仓库，没办法，因为这个车间的工位全部满掉，所以说只能来我们仓库进行电池的更换。给兄弟们看一下咱们电池包的仓库啊，都有一些什么样的配件啊？第一个呢就是这些事故啊、水泡之类的一些拆试件啊，到处都是啊。你只要想要的特斯拉的配件基本上都有啊，不行咱们在车上现拆给你。包括我们这么多的特斯拉动力电池，看到没有？那边呢都是我们那些3电的配件，电机啊、充电器啊等等啊。这边主要是为了存放电池，咱们在事故车上面拆来的。这边就是我们的电池的区域啊。刚刚我们那台24万公里的 Model 3，要的电池就在这里啊。等一下把这个电池插下来，装上我们的车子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。78度的 LG 电池装在 Model 3上面啊，500多公里续航，肯定是跑不了，妥妥的。收电的车吧，有兄弟知道是江苏哪个城市吗？1000多公里拖过来的车子，当年这么30多万一台啊，现在这个车的价值也就跟我这个电池差不太多了。这一块就是我们刚刚拆下来24万公里 Model 3的LG 的电池啊，这边我们有拆开的电池，我们做一下对比啊，标序跟长序的区别，看一下到底在哪里。标序呢？LG 的，不管是 LG 升降的标序都是这样子的，这里有一个空格是没装满的。那我们看一下长序呢 ，LG 的长序这个是全部是铺满的状态。其实标序跟长序的区分就是这么简单粗暴啊，把这装满就变成长序的了。那我们标序升长序怎么升呢？那把电池打开，把这个长序的电池移到这个标序里面来，就完成了一个标序升长序的整一个过程啊，就是这么简简单单，没这么复杂。当然说了，我们还需要接入这个跟车机的软件啊，特斯拉软件做的还是非常很牛的。我们还需要对这个模块的软件进行匹配，这是关键啊。现在来换电芯的话，都是能看得到的活，唯一比较难解决的就是在这个上面的一个匹配，在车机的这个接纹上面，要不然的话装上去会限制你的动力输出。啥别说了吧，我们那边电池准备好了啊，准备过去安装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。这一块就是我们准备装车的长续航的电池啊，78度电 LG 的，里面单一颗一颗的是圆柱的217年电池就7000多克了，天，这特斯拉的电控管理系统还是没得说。等一下就能把我们这台长续的电池装上车，看一下续航的怎么一回事啊？最少能到500多啊，这是570不好说，510、520、530都有可能啊，因为这个是旧电池啊，还是500多的一个纯电肯定是有的。电池是已经装好了，但是故障提示是一大堆啊，什么根据下架、转向辅助下架等等，一大堆故障嘛，看到没？这么多，跟你说也显示不出来啊，得进行软件的匹配，打掉了，匹配一下，匹配完的话，这跟你说能到多少公里？充电速度1小时1000公里。24万公里的 Model 3升级了续航527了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台20多万公里的 Model 3升级 Model Y 的长续的电池还能再占多少公里呢？准备就绪，发5丢。满电续航526公里啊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升车，去物流园，看一下能掉多少大号。大概51公里啊，看一下我们行驶51公里掉电掉多少电。这是导航，出发，调到22度，3打分吧。啊，现在是有525公里了，出发。
30公里左右的，完全不觉得这个需要多少。准备就车，这是尾3的直接就车，现在他们都是等待起来，无语。2020年的 Model 3最坏的就是电池了，这种搭载 LG 3.1的电池啊，10代车、9代车到20万公里左右都会出问题啊。一看到这个银色的边框的 Model 3啊，我就不用说，肯定是电池坏了。这台车我看一下啊，是多少公里啊？还不知道，那肯定是电池有问题啊。来，谢。这台2020年的 Model 3已经接到了啊，搭载 LG 的电池，不用看我都知道这个电池有问题了。电池这个纯电压下降，电池电量过低了。看车主手册怎么说的啊？上面说的很明白啊，说这个是电池有问题啊，会影响你的性能啊，你会影响性能啊，纯电都充不了。这个电量低于50%是呢是可以充电的，超过50%就纯电充不了了啊。说白了，这个纯电会限制你的一个电量。241000公里的特斯拉 Model 3。充满电，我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啊？啥也别说了吧，反正现在是已经出故障了，开到我们的这个曼春庄去把电给充满。奇怪了，刚刚充电多说要10个小时才能把这个电池电充满。哎呀，我又真的充10个小时，可能半个小时吧，差不多，也不知道这个里面的电池电量是多少，不知道，反正它显示是100%的，但这个肯定是不准的。啥也别说了，开到我们的这个电池仓库去，把这个旧电池拆下来，换上我们的这个长续电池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。24万公里的 Model 3，教唆粉丝的 Model 3来到了我们的仓库，没办法，因为这个车间的工位全部满掉，所以说只能来我们仓库进行电池的更换。给兄弟们看一下咱们电池包的仓库啊，都有一些什么样的配件啊？第一个呢就是这些事故啊、水泡之类的一些拆车件啊，到处都是啊。你只要想要的特斯拉的配件基本上都有啊。不行，咱们在车上现拆给你。包括我们这么多的特斯拉动力电池，看到没有？那边呢都是我们那些3电的配件，电机啊、充电器啊等等啊。这边主要是为了存放电池，全部在事故车上面拆来的。这边就是我们的电池的区域啊。刚刚我们那台24万公里的 Model 3要的电池就在这里啊。等一下把这个电池插下来，装上我们的车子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。78度的 LG 电池装在 Model 3上面啊，500多公里续航，肯定是跑不了，妥妥的。收电的车吧，有兄弟知道是江苏哪个城市吗？一千多公里拖过来的车子，当年这么30多万一台啊，现在这个车的价值也就跟我这个电池差不太多了。这一块就是我们刚刚拆下来24万公里 Model 3的 LG 的电池啊，这边我们有拆开的电池，我们做一下对比啊，标序跟长序的区别，看一下到底在哪里。标序呢，LG 的不管是 LG 升降的标序都是这样子的，这里有一个空格是没装满的。那我们看一下长序呢 ，LG 的长序这个是全部是铺满的状态。其实标序跟长序的区分就是这么简单粗暴啊，把这装满就变成长序的了。那我们标序升长序怎么升呢？那把电池打开，把这个长序的电池移到这个标序里面呢，就完成了一个标序升长序的整个过程啊，就是这么简简单单，没这么复杂。当然说了，我们还需要接入这个跟车机的软件啊，特斯拉软件做的还是非常很牛的。我们还需要对这个模块的软件进行匹配，这是关键啊。现在来换电芯的话，都是能看得到的火，唯一比较难解决的就是在这个上面的一个匹配，在车机这个接入上面，要不然的话装上去会限制你的动力输出。啥别说了吧，我们那边电池准备好了啊，准备过去安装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。这一块就是我们准备装车的长续航的电池啊，78度电 LG 的，里面单一颗一颗的是原铸的217年电池，就7000多克老铁，这特斯拉的电控管理系统还是没得说。等一下就能把我们这台长续的电池装上车，看一下续航到底怎么一回事啊？最少能到500多啊，这是500几不好说，510、520、530都有可能啊，因为这个是旧电池，还是500多的一个纯电肯定是有的。电池是已经装好了，但是故障提示是一大堆啊，什么根据下架、转向、辅助下架等等，一大堆故障嘛，看到没？这么多，跟你说我显示不出来啊，得进行软件的匹配。打掉了，匹配一下，匹配完的话，这跟你说能到多少公里？充电速度1小时1000公里。24万公里的Model 3升级了续航527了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台20多万公里的Model 3升级 Model Y 的长续的电池还能再占多少公里呢？准备就绪，发59，满电续航526公里啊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升车，去物流园，看一下能掉多少导航。大概51公里啊，看一下我们行驶51公里掉电掉多少电。这是导航，出发，调到22度，
4打分，3打分吧。啊，现在是有525公里了，出发。530公里左右，准备就车，这是尾声的回点，就是现在他们都是等待起来。2020年的 Model 3最坏的就是电池了，这种搭载 LG301的电池啊，10代车、9代车到20万公里左右都会出问题啊。一看到这个银色的边框的 Model 3啊，我就不用说，肯定是电池坏了。这台车我看一下是多少公里啊，还不知道，但肯定是电池有问题啊。来，谢。这台2020年的 Model 3已经接到了啊，搭载 LG 的电池，不用看我都知道这个电池有问题了，电池这个纯电压下降，电池电量过低了。看车主手册怎么说的啊？上面说的很明白啊，说这个是电池有问题啊，会影响你的性能啊，你会影响性能啊，纯电都充不了。这个电量低于50%是来是可以充电的，超过50%就纯电充不了了啊。说白了，这个纯电会限制你的一个电量。241000公里的特斯拉 Model 3。充满电，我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啊？啥也别说了吧，反正现在是已经出故障了，开到我们的这个曼春庄去，把电给它充满。奇怪了，刚刚充电多说要10个小时才能把这个电池电充满。哎呀，我又真的充10个小时，充了半个小时吧，差不多，也不知道这个里面的电池电量是多少，不知道，反正它显示是100%的，但这个肯定是不准的。啥也别说了，开到我们的这个电池仓库去，把这个旧电池拆下来，换上我们的这个长续电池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，24万公里的 Model 3。教唆粉丝的 Model 3来到了我们的仓库，没办法，因为这个车间的工位全部满掉，所以说只能来我们仓库进行电池的更换。给兄弟们看一下咱们电池包的仓库啊，都有一些什么样的配件啊？第一个呢就是这些事故啊、水泡之类的一些拆车件啊，到处都是啊。你只要想要的特斯拉的配件基本上都有啊。目前咱们在车上现拆给你，包括我们这么多的特斯拉动力电池，看到没有？那边呢都是我们那些3电的配件，电机啊、充电器啊等等啊。这边主要是为了存放电池，全部在事故车上面拆来的。这边就是我们的电池的区域啊。刚刚我们那台24万公里的 Model 3，这个电池就在这里啊。等一下把这个电池拆下来，装上我们的车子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。78度的 LG 电池装在 Model 3上面，500多公里续航，肯定是跑不了，妥妥的。速递的车吧，有兄弟知道是交属哪个城市吗？一些都给你拖过来的车子，当年这么30多万一台啊，现在这个车的价值也就跟我这个电池差不太多了。这一块就是我们刚刚拆下来24万公里 Model 3的 LG 的电池啊，这边我们有拆开的电池，我们做一下对比啊，标序跟长序的区别，看一下到底在哪里。标序呢？LG 的，不管是 LG 森下的标序都是这样子的，这里有一个空格是没装满的。那我们看一下长序呢 ，LG 的长序这个是全部是铺满的状态。其实标序跟长序的区分就是这么简单粗暴啊，把这装满就变成长序的了。那我们标序升长序怎么升呢？那把电池打开，把这个长序的电池移到这个标序里面来，就完成了一个标序升长序的整个过程啊，就是这么简简单单，没这么复杂。当然说了，我们还需要接入这个跟车机的软件啊，特斯拉的软件做的还是非常很牛的。我们还需要对这个模块的软件进行匹配，这是关键啊。现在来换电芯的话，都是一个能看得到的活，唯一比较难解决的就是在这个上面的一个匹配，在车机这个接入上面，要不然的话装上去会限制你的动力输出。啥别说了吧，我们那边电池准备好了啊，准备过去安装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。这一块就是我们准备装车的长续航的电池啊，78度电 LG 的，里面单一颗一颗的原铸的217年电池就7000多克，老铁，这特斯拉的电控管理系统还是没得说。等一下就能把我们这台长续的电池装上车，看一下续航的怎么一回事啊？最少能到500多啊，这是500几不好说，510、520、530都有可能啊，因为这个是旧电池，还是500多的一个纯电肯定是有的。电池是已经装好了，但是故障提示是一大堆啊，什么根据下架、转向辅助下架等等，一大堆故障嘛，看到没？这么多，跟你说我显示不出来啊，得进行软件的匹配，打掉了，匹配一下，匹配完的话，这跟你说能到多少公里？充电速度1小时1000公里。
24万公里的摩托车升级了续航527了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台20多万公里的摩托车升级 Model Y 的长续的电池还能再战多少公里呢？准备酒水，发5丢。满电续航526公里啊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圣车，去5六月，看一下能掉多少导航。大概51公里啊，看一下我们行驶51公里掉电掉多少电。这是导航。出发。调到22度，3打分吧。啊，现在是有525公里了，出发。530公里左右，准备就车，这是尾声的表演，这么多是等着讲。2020年的 Model 3最坏的就是电池了，这种搭载 LG 3米的电池啊，10代车、9代车到20万公里左右都会出问题啊。一看它这个银色的边框的 Model 3啊，我就不用说，肯定是电池坏了。这台车我看一下是多少公里啊，还不知道，那肯定是电池有问题啊。来，谢。这台2020年的 Model 3已经接到了啊，搭载 LG 的电池，不用看我都知道这个电池有问题了，电池这个纯电量下降，电池电量过低了。看车主手册怎么说的啊？上面说的很明白啊，说这个是电池有问题啊，会影响你的性能啊，你会影响性能啊，纯电都充不了。这个电量低于50%是来是可以充电的，超过50%就纯电充不了了啊。说白了，这个纯电会限制你的一个电量。241000公里的特斯拉 Model 3。充满电，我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啊？啥也别说了吧，反正现在是已经出故障了，开到我们的这个曼春庄去，把电给充满。奇怪了，刚刚充电多说要10个小时才能把这个电池电充满，哎呦，我又真的充10个小时，可能半个小时吧，差不多，也不知道这个里面的电池电量是多少，不知道，反正它显示是100%的，但这个肯定是不准的。啥也别说了，开到我们的这个电池仓库去，把这个旧电池拆下来，换上我们的这个长续电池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，24万公里的 Model 3。教唆粉丝的 Model 3来到了我们的仓库，没办法，因为这个车间的工位全部满掉，所以说只能来我们仓库进行电池的更换。给兄弟们看一下咱们电池包的仓库啊，都有一些什么样的配件啊？第一个呢就是这些事故啊、水泡之类的一些拆卸件啊，到处都是啊。你只要想要的特斯拉的配件基本上都有啊，不行咱们在车上现拆给你。包括我们这么多的特斯拉动力电池，看到没有？那边呢都是我们那些3电的配件，电机啊、纯电机啊等等啊。这边主要是为了存放电池，全部在事故车上面拆来的。这边就是我们的电池的区域啊。刚刚我们那台24万公里的Model 3掉的电池就在这样。等一下把这个电池插下来，装上我们的车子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。78度的 LG 电池装在Model 3上面，500多公里续航，肯定是跑不了，妥妥的。速电的车吧，也兄弟知道是江苏哪个城市嘛？一些都给你拖过来的车子，当年这么30多万一台啊，现在这个车的价值也就跟我这个电池差不太多了。这一块就是我们刚刚拆下来24万公里 Model 3的 LG 的电池啊，这边我们有拆开的电池，我们做一下对比啊，标序跟长序的区别，看一下到底在哪里。标序呢？LG 的，不管是 LG 升降的标序都是这样子的，这里有一个空格是没装满的。那我们看一下长序呢 ，LG 的长序这个是全部是铺满的状态。其实标序跟长序的区分就是这么简单粗暴啊，把这装满就变成长序的了。那我们标序升长序怎么升呢？那把电池打开，把这个长序的电池移到这个标序里面来，就完成了一个标序升长序的整个过程，就是这么简简单单，没这么复杂。当然说了，我们还需要接入这个跟车机的软件啊，特斯拉的软件做的还是非常很牛的。我们还需要对这个模块的软件进行匹配，这是关键啊。现在来换电芯的话，都是一样能看得到的火，唯一比较难解决的就是在这个上面的一个匹配，在车机这个接纹上面，要不然的话装上去会限制你的动力输出。啥别说了吧，我们那边电池准备好了啊，准备过去安装，看一下续航能到多少公里。这一块就是我们准备装车的长续航的电池啊，78度电 LG 的，里面单一颗一颗的原处的217年电池就70多克了，天，这特斯拉的电控管理系统还是没得说。等一下就能把我们这台长续的电池装上车，看一下续航的怎么一回事啊，最少能到500多啊，这是570不好说，510、520、530都有可能啊，因为这个是旧电池，还是500多的一个，人家肯定是有的。
电池是已经装好了，但是故障提示是一大堆啊，什么根据下架、转向辅助下架等等等等，一大堆故障嘛，看到没？这么多，跟你说我也显示不出来啊，得进行软件的匹配，打掉了，匹配一下，匹配完的话，这个跟你说能到多少公里？充电速度1小时1000公里。24万公里的摩托车升级了续航527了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这台20多万公里的摩托车升级 Model Y 的长续的电池还能再战多少公里呢？准备酒水，发5丢。满电续航526公里啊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圣车，去物流园，看一下能掉多少导航。大概51公里啊，看一下我们行驶51公里掉电掉多少电。开始导航，出发，调到22度，3打分吧。啊，现在是有525公里了，出发。530公里左右，准备就车，这是尾声的9点。